嗨，欢迎回来，我是驴子。好久不见的 Nokia 终于推出了他们在2022年底一系列的产品更新，包括了主打入门只要4390的 Nokia C31， 均衡中阶定位的 G60， 售价8990元。而我们手上的这一支就是 Nokia 今年定位最高的 X30 5G， 售价15990。跟上一代的价差好像有点大哦，但究竟差在哪里？有哪些亮点呢？今天的这期节目呢，帮你团队把 X30 5G 的评测心得整理成了7个你必须知道的重点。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吧。首先，第一个重点，我们还是先来看外观设计。今年 Nokia 的全系列产品都不断在打一个重点，就是环保，并且他们宣称这是生态足迹最小的智慧型手机，盒装换成了环保盒装，机身的金属中框、金属镜头框都是100%的回收铝合金，背盖采用的是塑胶材料，也是65%的回收塑胶，可以说是环保的很彻底。对了，你听。整个感觉是不是都上来了？虽然说为了环保采用了塑胶背盖，在质感上还是有些牺牲啦。不过因此重量控制的还算不错，只有185克左右，并且 Nokia 还在表面加上了随着光影过渡会产生不同珠光感的雾面处理。镜头框以及金属中框也都在边缘加上了一整圈的亮面钻石切割，勾勒整个机身线条。如果你喜欢的是那个有着独特设计 ID 的 Nokia，那 X30 5G 还是带有这样的影子。第二个重点，想跟大家聊聊机身上的惊喜。Nokia X30 5G 这只手机的外观用料还蛮特别的，有3个在这个价位带的手机上不太容易见到的规格。首先是正面居然用上了通常在旗舰才会看到的康宁大猩猩 Victus 玻璃。这是目前市场上最好的萤幕玻璃系列之一。背面的镜头玻璃更是采用了在旗舰都非常少见的康宁 DX Plus 玻璃，也就是为了防摔、防刮和光学透光性所打造的大猩猩 DX 系列。最后则是有点惊喜的 IP67 防水防尘。简单说，就是在防摔性上接近拉满，并且也有防水防尘，也让日常可以更无忧使用。我们也说过了嘛，防水的重点从来不是为了让你带进水里面，而是在某些时刻让你更放心的使用，像是大雨骑车啊，不小心打翻东西，或是刚好在某些解放的时候。机身配置上，所有的按键都集中在右侧，合理选择。意外的是，按键的公差调得很好不太有松动感，不过手感有点紧。SIM 卡槽在机身底部，采用双面双实体 SIM 卡的设计，记得要多对洞哦。旁边就是麦克风开孔，但有做防呆设计。一般尺寸的退卡针不要太大力插是插不进去的，没有 microSD 3.5mm 接孔。还有一个特别的地方 ，Nokia X30 5G 预设拥有2年的保固，等于是2年内非人损都不用太担心。第3个重点，想跟大家聊效能。这几年呢，你可以看到 Nokia 不再推出了高阶处理器的手机，把定位锁在了中阶的市场，但我自己其实蛮期待他们持续推出旗舰的。毕竟 Nokia 先前带来的旗舰，像是大家应该还有印象的 Nokia 9 PureView 这台有着5颗主镜头的手机，尤其现在的 ISP 效能提升了不少，或许可以更好的发挥当时的想法。期待他们有机会强势回归旗舰市场啦。效能上直接讲重点，这一次我们开箱的 Nokia X30 5G 采用的是 Qualcomm Snapdragon 695 5G 行动平台，采用的是台积电的6奈米制程。这颗 SoC 大家应该都很熟悉了，就是中阶定位的一颗处理器。最大的亮点就是采用695的手机，普遍续航力都很强，毕竟695也不会出什么乱子。X30 5G 的记忆体和储存空间也都给得很足，它配8GB 的 RAM 以及256GB 的 ROM。在 Geekbench 5当中 ，X30 5G 单核拿下674分，多核1947分。对比一下，相比起上一期的 Snapdragon 680，单核有了快要翻倍80%的提升，多核也提升了36%，大约就是略高于 Snapdragon 765G 的表现。这代的6系列的确给力。
GPU 部分 X305G 在 Geekbench 图形测试中拿下了1387分，相比起上一集的 Snapdragon 680，居然翻了整整3倍以上。相比起765G 有9%的提升。好，看完了理论效能，有了基础的概念之后，我们也直接来测游戏实战体验吧。首先看到 PUBGM， 在 X305G 上最高可以开启高画质30 FPS， 所以我们也直接实测，大约在30分钟的游玩下，最终可以全程跑满，平均29.9帧，温度也是超级冷静，正反两面都没有破30度。接着是有点超负荷的原神，但日常游玩的话，选择低画质还是有平均29.6帧的表现，温度也不高，正面36.4度，背面35.8度，就是日常游玩的表现。最后来看持久度 ，Nokia 有特别在网站上提及，虽然他们采用了环保材质的设计，但是在效能不减的前提下达成的。我们也直接测 3D Mark Wildlife 20人的压力测试，还真的非常稳，20人全程跑满，稳定性 99.6%， 温度也非常冷静，正面跟背面大概都落在30度左右。整体来说，695本身的效能对于日常使用没有太大的问题。玩大部分的主流游戏，调整一下画质也都可以顺跑。不过话说回来 ，Nokia 采用的是原生的 Android One 操作系统，整体的系统流畅度还是非常高的。在中阶机型上用上原生系统最大的优势，真的就是顺。这也是很多人入手 Nokia 的原因之一，并且受益于原生嘛 ，Nokia 也提供了保证2次以上的系统更新，也就是目前是 Android 12，至少保证更新到 Android 14，以及3年的安全性更新。声纹全辨识部分，脸部和荧幕下指纹2个都有，速度也都在水准上，没有太大问题。以下也提供测试让大家参考。第4个重点，我们来看续航和充电速度。说到续航，这完全是 Snapdragon 695的主场。Nokia X305G 搭载4200毫安时的电池，不算特别大。不过在邦尼团队的续航测试中，依旧拿下了很好的表现。90Hz 模式下达到10小时56分，接近11小时的表现。60Hz 之下更是达到了12小时10分。整体来说，全程开启90Hz 模式就可以了。日常使用完全可以1天1充。台积电6奈米的695续航真的强。充电速度部分也是我自己比较惊喜的。Nokia X305G 最高支援33瓦的快充，并且不是虚标的33瓦。大家要记得选择支援 PPS 协议的 PD 充电器，就可以成功启动快充。在我们的充电测试中，30分钟就能充满接近70%，35分钟达到80%，44分钟可以充满90%，最后10%会进入慢速充电，但最终也只花了1个小时整就完成充满。尤其是80%只要35分钟的充电速度非常可以，搭配 Snapdragon 695很强的续航表现，也就不太会有电力焦虑了。第5个重点，想带大家来看影音娱乐，也就是荧幕跟外放喇叭。Nokia X305G 采用了一块6.43寸的 Full HD Plus 90Hz AMOLED 至中挖孔全萤幕。虽然是90Hz， 不过在系统中只是提供了自动调节萤幕更新率以及全程60Hz 两档选择。经过实测，在自动调节模式下，系统会根据在萤幕上是否滑动的动作，在60Hz 以及90Hz 两档进行切换。而在萤幕亮度上有惊喜，官方虽然标示 X305G 拥有700尼特的峰值亮度，不过经过我们的实测是超乎预期的。在强光全白画面的测试中 ，X305G 的最高亮度可以达到860尼特左右的表现，以中阶来说是非常不错的。甚至在10%的显示面积下，可以达到1100尼特的峰值亮度，即使到了50%，也有近1000尼特的表现。这个亮度的表现已经超越了蛮多2万到2万5价位带的旗舰了。这个 Nokia 标700尼特很实啊，甚至还有点谦虚了。如果放到某些品牌，应该就会标上破千尼特旗舰 AMOLED 之类的文字了。唯一小可惜的是没有上到120Hz， 但是以显示效果优先还是对的选择。90Hz 也比60Hz 有感的顺很多了。而在外放表现上就相对中规中矩了，采用单喇叭的设计。
来到了最后2个重点。第6个重点当然就是 X305G 最重要的影像系统啦。在镜组上蛮有诚意的，它载了一颗 f1.9 1.57分之1寸的5000万画素主镜头，并且拥有 OIS， 也就是光学防手震的设计。从画面上可以看到，在启动相机的时候，镜头会自动朝反方向进行修正，进一步减缓手抖，可以强化录影和夜拍时的成功率和表现。另一颗镜头则是搭配 f1.4 1300万的超广角镜头，自拍镜头则是一颗 f2.4 1600万画素的前置镜头，并且这颗自拍镜头会预设进行4合1的像素合成，进一步让像素尺寸达到蛮大的2mm。相较起一般的自拍镜头，在光源不足的情况下，表现也会来得更好。在相机功能上也非常丰富，除了一般拍摄模式外，人像、夜景、全景都没有少。比较特别的是，在任何拍摄界面中，你只要把快门按钮往上拉，就可以进入专业模式，并且切换的过渡很流畅。重点是调整参数的界面非常直觉，直接在圆环上左右滑动就可以快速调整，并且所有的参数选项都可以一手完成，算是 Nokia 非常经典的设计。快门最大可以达到20秒。ISO 最高12800，拉好设定后，直接往下拉快门就可以进入拍摄界面。右侧也会显示目前的设定，要再调整，一样快门往上拉就可以了。那要如何退出专业模式呢？再往下拉就可以回到一般拍照模式了。以下我们也提供几组样张让大家参考啦。人像拍摄模式也蛮有趣的，除了有 AI 人像美颜外，你也可以及时的调整人像散景的效果以及强度，分别有经典、旋转、放射状、心形、水滴、蝴蝶6种模式。上面这一排都是调整强度，一样是单手就能完成。虽然官方没有特别提及，但是感觉 Nokia 对单手滑动操作似乎有一种想做好的执念。就是那个科技始终来自于人性的 Nokia， 毕竟主流的调整界面都是各种点击加上拖拉。重点是，如果你拍完人像后想要调整散景效果也可以，进入相簿后点击编辑，选择人像照片编辑器就可以进入调整界面。不过比较自然的还是经典和旋转2个模式啦。而在夜拍模式上，则是有夜景模式、极夜模式、三脚架模式3档选择。以下我们也直接提供样张让大家参考差异。我们这次还是直接选超级暗的场景来测差异。先看没有开，对于手机来说，这个场景还是有点太严苛了。我们直接开启夜景模式，可以看到 Nokia 的夜景模式并不是无脑提亮。我们先看这个楼梯区域的 HDR 还原，再看到旁边的建筑细节都有非常明显的提升。接着是极夜模式。这个模式比较适合用在全黑的环境里，因为它会更积极的提亮，所以在这种有灯光的场景下，会有高光不抑制的问题。看接下来这一组，先看不开，再看一般夜间，接着极夜，在全黑环境中开启才是极夜模式正确的用法。最后是脚架模式。回到上一组，最后看到脚架模式，我们直接放大来看，可以看到整个画面又提亮了一些。建筑的细节保留也来得更好，不过毕竟是类场曝光嘛，所以如果有物体移动，像是有人走过去，还是会留下残影。最后也帮大家整理一下特性和使用场景。要拍一般夜景，夜景模式就很好用了，更倾向保留细节，清晰度就很够了，并且不会积极提亮。在全黑的环境下，可以开启极夜模式，在保留细节的前提下提亮整体画面，并且夜景模式不建议用在光源复杂的环境。而如果环境允许，再使用脚架模式，它会炸出感光元件的所有性能，截取时间也会来到50秒。
最后一个重点，录影，在录影表现上稍微有点可惜，受限于 Snapdragon 695 4K SoC 最高只能支援 1080p 60fps 的录影规格，无法发挥这颗镜头的表现。不过在功能上 ，Nokia 倒是给的很完整，顶部你可以看到防手震的选项，共有录影防手震以及超级录影防手震2档。简单来说，超级录影防手震就是透过超广角镜头裁切达到非常稳定的防手震效果。可以看到，开启前后的差异还是非常明显的。不过要注意哦，超级录影防手震使用的是超广角镜头裁切的，所以只要光线不好，像是室内、阴天，都不建议开启这个选项。选择录影防手震这一档，用主镜头录影还是更好的选择。日常使用这个防手震强度也够用了。超级防手震就是用在极限的场景模式，日常主镜头画质会更好。比较特别的是 ，Nokia X305G 有一个剧院模式，在这个模式下，预设会以 1080p 21:9 24fps 的规格拍摄，就是熟悉的电影比例嘛。对了 ，X305G 有一个 H-Lock 的选项，开启后你会觉得画面变淡了。没错 ，Lock 就是为了让你有更大的空间，可以在后置阶段调色调光。不过毕竟是中阶定位的机器嘛，就是多一个可玩的选项，宽容度的提升也相对有限。而在 H-Lock 模式下，还有一个检视辅助的功能，你可以想象就是套上一个简单的 LUT， 辅助你判断大致的色彩表现。只有预览有哦，最终的录影档案还是只有 H-Log。此外，在拍完 H-Log 的档案后，你也可以在手机上直接编辑，点击编辑。选择剧院编辑器，在这个界面中，你可以套上各种 LUT， 像是还原成 Rec 709，或是一键加上各种预设的调色风格，可玩性是存在的。整体来说，相机和录影功能的可玩性很足，并没有因为原生而显得单调。就跟市场上的各家一样，不同模式下的玩法几乎都有了，并且在细节上也够足，像是专业模式，从进入、调整参数、退出，整个流程都可以单手完成。这个操作体验也真的够细腻了。夜拍部分也提供了3档的强度选择，你可以依照你带的装备和环境自由选择，也符合 X305G 更偏向拍照用户的定位。好了，以上就是关于 Nokia X305G 你需要知道的7个重点。当然，我们还是偷渡了不止7个重点啦，希望大家都有看到你们想要了解的测试和细节。最后也来说说 X305G 目前体验下来的小结吧。3个记忆点，3个期待。第一个记忆点，高于预期的外观用料，康宁大猩猩 Victus 镜头 DX Plus 都是中阶少见的规格，甚至也支援了 IP67 防尘防水，还有预设2年的保固。至少2次以上的大版本更新，3年系统更新。第二个记忆点嘛，我想应该是续航和充电速度。续航虽然电池硬体不算大，但它配上了 Snapdragon 695这颗非常省电的 SoC， 最终的续航表现也够你用上1天1充。毕竟没有电的手机，你什么也做不了，续航够还是比较安心的。重点是充电，只要你用上了对的充电器，35分钟就能充满80%，33瓦的快充速度没有虚标，很够用了。最后一个记忆点，我想应该是相机。X305G 的相机以中阶来看，规格不错，采用的是有 OIS 光学防抖震的主镜头，感光元件尺寸达到1.6寸，也是旗舰水准，算是在中阶定位中更偏向拍照的一款手机。重点是相机的功能够多，可玩性是够的，这应该是整只手机最不原生的地方了。不过这个拍照音效倒是蛮原生的。3个期待，第一。虽然说 Snapdragon 695的确已经足够大部分的使用者日常使用了，也有省电长续航的表现。Nokia X305G 的定位就是更好且更均匀的整体表现，而不是打造一款拼效能的机器。不过还是希望 Nokia 有更高效能的定位，可以用上更好处理器的机型可以选择。毕竟这个价位带的竞争选手很多，即使不是用上旗舰的 SoC， 更好的处理器也能覆盖更多的使用情境。第二还是处理器。
X305G 的相机在拍摄上的表现以及规格其实都在水准之上，可是录影的部分就有些受限于处理器了，最高只能拍摄 1080p 60fps， 剧院录影模式也因此只能录上 1080p 的规格，让这个有趣的功能显得有点可惜。更好的处理器也能带来更强的影像处理效能，除了体验更好，也能加上更多丰富的玩法。第3个期待呢，就留给 Nokia 旗舰吧，期待你们可以持续探索智慧型手机。作为一路看着 Nokia 经历不同时期的用户，我相信 Nokia 只要想要，还是可以持续端出好料的，真的是超越大家想象的新想法，是吧 ？Nokia， 是吧？整体来说 ，X305G 就是一款中阶效能、强化相机、续航不错、萤幕有惊喜的一款手机。大家怎么看今年 Nokia 整个产品线的新品呢？以上就是本集节目的所有重点啦，希望大家看得开心。我是驴子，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或是帮你团队没有测到的，欢迎底下留言一起讨论啦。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不要忘记订阅帮你，并且打开小铃铛，及时的收到最新的评测通知。当然，你也可以在 Facebook、Instagram 以及 Line@ 找到我们。如果还有其他问题，别忘了底下留言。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